Testing, testing, testing. Hello，Hello，hello， 我们的这个 GoMarket 周二这个金融小课堂很快就开始了。那照常呢，我们先等个5分钟，那让就是更多的朋友可以就是加入我们。哇，今天的这个朋友有点多啊，那非常感谢。非常感谢，就是大家对我们一直以来的这个支持。对，那今天呢，同样也是有很多干货可以就是分享给大家。那不管这回大家是就是第一次就是做这个金融投资，还是已经就参与了市场好多年，然后相信今天的这个课程呢，都可以就是为大家带来一些知识。那现在是悉尼时间8点，那我们再等个差不多5分钟，我们就开始。因为今天的内容比较多，然后我也就是花很长的时间去准备，然后希望就是可以就是让大家就是在这1小时的整个直播当中呢，可以学到很多的事情。那一会儿照常就是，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就是放在我们这个 GoToWebinars 的这个 Q&A 那里。然后，如果到结束的时候呢，我们有多余的时间，那我会为大家解答。那如果是这个问题比较多呢，或者就是我们结束的时候可能比较冲突的话，那我们的隔天我们的这个客户经理也会与您取得联系，所以大家可以就是一会儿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就是放在这个框框那里。那就是已经进来的朋友啊，那如果就是，大家想邀请自己的朋友一块儿来听的话，那会更好，对不对？那我们都希望就是这个知识能够就是传授给更多的人，然后能够就是让每个人就是听了今天的这1小时的直播之后呢，可以就是给自己带来一些的这个回报这样子。所以如果大家就是，不介意的话，那可以就是分享去朋友圈，然后让更加的这个更多的这些朋友们来参加我们今晚上的直播。那我们差不多要开始了，还有2分钟。对。
好，那现在是悉尼时间8:05。那今天我们 Go Markets 的周二金融小课堂，我们就准时开始。那首先呢，还是就跟以往一样，先来做一个免责声明。那今天 Go Markets 的分析师或者外部发言人提供的信息，只基于其独立分析或个人经验。那所表达的观点或者交易风格，仅代表个人，并不代表 Go Markets 的观点或立场。那今天的课程呢，包含一般的信息，不会考虑到您的个人目标。那首先，对于就是可能第一次参加我们直播的朋友，那首先先来介绍一下我们的公司。那我们 Go Markets 呢，是在2006年在澳大利亚成立，然后提供在线差价合约交易服务。Go Markets 是澳大利亚境内历史悠久的老牌在线交易平台领导者之一。然后我们中文部呢，是在2015年。正式成立。那这是您在 Go Markets 可以交易的这些金融产品，那包括就是外汇交易，然后澳股、美股、港股、黄金、白银、原油，还有全球股指。然后一直到这个月底呢，我们的港股手续费是一律打八折，也就是之后呢打了八折之后呢是0.14%。那如果您想了解就是更多就是我们的这个交易产品的信息或者是我们的交易费用，那您可以扫这个屏幕下方的这个二维码，添加我们的小助手微信，然后我们明天会尽快的给您一个回拨。那这些我就先跳过，因为今天内容有点多啊。那先来做一个自我介绍。那大家可能第一次听到我的声音，那很荣幸呢，在2021年初，也就是今年年初的时候，我加入了我们 Go Markets 在墨尔本的中文团队。然后目前呢是在 Go Markets 担任一个助理分析师，然后我个人呢是在澳大利亚墨尔本大学以一等荣誉的这个学位，在这个会计与金融双学位这个毕业。然后2019年暑假的时候，我曾经在安永审计部门当过实习生，同样的也是 RG46 的持证者。那我个人的一个风格呢，就想分享给大家，也就是抛砖引玉，集思广益。那今天呢，就先就是抛给大家一块砖头，然后之后呢，可能就是大家就是接到我的电话之后呢，我相信就是我们可以更好的交流彼此的一些想法。那今天主要我们就是要来聊这个追本溯源法，或者是称之为第一性原理思维来实现价值投资。那价值投资这个词啊，相信不管是就是如果在这个做股票多年的朋友啊，他们都特别的理解。但是对于就是第一次听到这个词的朋友也不需要担心。那之后呢，我会以就是一个句子来概括这个价值投资它的精髓。那今天我们主要来聊的不是价值投资，而是如何实现价值投资。那我们知道啊，这个实现价值投资的方法有千千万万种。那从这个机构他们使用的各种估值模型 ，PE models 啊 ，cash flow models， 各种各样的估值模型，并没有说任何的这个估值模型是对与错的。但是对于我们散户，对于我们个人投资者来说，可能我们白天需要上班，我们并没有这么多的时间去关注，去翻公司的报表。那今天就想来跟大家介绍另外一种，大家可能更加熟悉的一个方法，也就是追本溯源法，也称之为第一性原理思维。那第一次看到这个词的话，大家可能觉得很陌生。那随着接下来我跟大家就是分析的是之后呢，大家就会觉得就是其实我们在生活中不断的用就是用到这个追本溯源法。那同样的这个估值理论啊，说的再好，如果它没有办法就是实际应用的话，那它其实等于白说。那一会儿我就会说完这个追本溯源法之后呢，我们会把重点放在第二个部分，也就是与大家演示如何使用这个第一性原理思维来分析港交所。那有跟踪我们的朋友都知道，在前周五的时候，我很荣幸的就是
写了一篇这个港交所的这个股评报告，而很荣幸的就是登上了我们 Go Markets 周五的这个每日财经，然后也特别感谢就是上周五，然后这个港交所的股价就是一度暴涨5%，那这时候就收到了很多朋友的来电，来就是问这个港交所未来的估值是怎么个怎么看这港交所未来的估值。那今天呢，一会儿到结束的时候呢，我们就来分享，就是港交所暴涨5%之后呢，它未来的一个趋势，它未来能否继续实现它的辉煌？那首先我们先来了解这个追本溯源法，因为它不只用于港交所，而是可以用在就是大家之后进行的任何一个股票的分析上。那首先先来说一下价值投资，因为可能我们这里有些朋友是第一次听到这个词。那说起价值投资的话，我们肯定就是离不开这两位先驱。那所谓的左边的话就是我们的巴菲特，那右边的话就是巴菲特的恩师，也是他的朋友，也就是本杰明。那价值投资是什么？或者换句话说，如何买入这个优质公司的股票？那这里呢，我就挑重点来说。那巴菲特说什么呢？价值投资它是一个稳妥的知识体系作为决策基础，它可以帮助你控制自己的情绪。而本杰明说什么呢？他说，投资是一种通过认真分析研究，必须以事实和透彻的数量分析作为基础。而相反的，投机往往是奇思异想和猜测。那这里我们把两个人的观点啊结合在一起，结合成一句话，那价值投资它不是一个艺术，它是有理性的，它是有逻辑体系的。那今天我们的重点是如何实行价值投资，换句话说，如何理性逻辑的投资。那刚才我们刚开始也聊到，就是要实现这个价值投资的方法有很多种。那但是今天就来介绍一个最直接也是最贴近我们生活的一种追本溯源法，也就是第一性原理思维。它最开始推出的时候是一个物理学家叫阿里斯托特，那他说呢，第一性原理是基本的命题和假设，它不能被省略和删除，也不能被违反。那换句话说呢，他要表达的就是事出必有因。那但是啊，这个第一性原理它真正得到一个新的认识，它真正就是进入我们投资者或者就是商业领域的这个个人的这个视野当中，是因为我们的 Elon Musk，也就是我们称之为这个现代的钢铁侠，他说了，第一性原理是通过一层层剥开事物的表象，看到里面的本质，再从本质一层层的往上走。这是他如何把特斯拉经营得这么好，使用的这个原理。那我相信今天来听我们讲座的朋友，可能有些是有做一些小生意或者是大生意的。那相信呢，在做生意的时候，我们很多时候会用到一个比较性的一个思维。我们大家都会去分析我们的竞争对手，他们做得好或不好，我们只需要做得比他们好就可以了。那对于没有做生意的朋友呢，我也有另外一个就是比喻，也就是大家肯定听过的这个故事。那有两个猎人呢，他在这个森林里面跑，那他们被一头熊追，然后这个时候一个猎人就问，那为什么你平常跑得这么快，这个时候你只跑比我快一点呢？那位跑得比较快一点的这个猎人他就说了，我只需要保证就是我跑得比你快就可以了，因为那个熊会先吃掉你。那这就是比较性思考，但是对于投资者来说呢，这有什么风险？我们来举个例子，也就是之前我们看这个 Nokia 手机啊，还有就是 Motorola，还有一堆这个 BlackBerry，他们当时就是用比较性思考的一个思维，他们在自己的领域当中拼命的就是想超越对方，但是结果呢？苹果手机使用的是第一性原理思维，它看到了我们身为这个消费者，我们想要的手机，我们想要的手机无非是简单，但是是智能的。而苹果手机呢，它通过同时满足这个智能以及就是简单这两个原理呢，那苹果手机它成功的超越了所有还在使用比较性思维的这些手机生产商。
那说到投资的话，我们该怎么使用这个追本溯源法？那第一性原理思维，那这个思维呢，是在这个高瓴资本它的这个创始人，他所在他的写的书里面价值提出来的。那如果大家听完今天的课呢，感兴趣的话，大家可以去读一读那个高瓴资本创始人他写的这本价值。那我相信大家读了之后呢，也是会受益匪浅的。那首先第一个步骤，一层层的往深处探索数据的背后因素，也就是追本溯源。那第二就是一层层的往上走，在背后因素产生关键变化时，做出理性、逻辑性的投资决策。那这两个东西呢，可能大家现在看起来的时候可能不太清楚，但是没有关系。那之后，当我们在实操如何就是分析港交所的时候呢，大家就会觉得这个就很清晰了。那我们先来说如何一层层的往深处探索数据的背后因素，追本溯源。我们知道，当我们在买一只股票的时候，我们其实不是在就是只看它的价格，而是我们买的是这家公司，我们买的是这家公司的一部分。所以第一个我们需要看的是什么？我们需要看的是它的商业模式，这家公司它是怎么赚钱的？这家企业它是解决了哪种消费者的需求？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就是商业模式之后，我们要看的就是一个关键的数据。那这个关键数据是什么呢？那可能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收入。那收入的确是一个关键数据，但是我们要看收入底下的那。举个例子，如果今天我们就是想买这个 Woolies 或者 Coles 这两家超市的股票，那商业模式的话，我相信大家肯定就已经很熟悉了。那说到关键数据的话，他们两个的关键数据是什么？那收入底下的话，就是他们卖出产品的这个数量，那它就是它的关键数据。那第一性原理思维难道就止步于此了吗？难道就只在乎这个关键数据了吗？那使用数据来进行一个投资分析的话，并不是说它不好，而是说它有它的缺点。它最致命性的一个缺点呢，就是这个数据啊，往往是有这个延迟效应的。也就是说，当我们看到数据的时候，当我们从报表中翻到数据的时候，可能100%的投资者他们都已经看到了。那这个时候很有可能呢，这些数据它们已经出现了在这个股价当中。那如果这个时候我们单凭数据的话去买这只股票的话，那很有可能我们买的只是过去，而不是它未来。所以，我们继续挖掘下去，那来到最重要的，也就是关键数据它的背后因素。那这里可以统称为四个，也就是管理层、生意属性。还有就生态环境，还有一个组织。那这里我想跟大家就是分享四个故事。那这里大家认不认同这句话？看对人是做最好的风控。那看错人的话，下面我就不需要说了。那特斯拉以及 Elon Musk 他们的这个传奇故事就是最好的一个例子。那第二个，生意属性。生意属性要说的是什么呢？这个生意的演变可能，那什么？这个生意是从哪里来的？那什么关键因素不见了之后，它会因此消失？那可口可乐就有个名言，可口可乐他就说了，如果今天世界发生金融风暴，如果今天我的工厂被摧毁了，只要我的品牌还在，第二天我将重新出现在大家的视野中。所以，可口可乐它的这个生意属性，决定它生死的是什么？决定它生死的是它这个品牌。这就是可口可乐最重要的背后因素。那来到这个第三个生态环境，那 Zoom 的股价，相信我不需要跟大家说了，就是对。那 Zoom 呢？大家想一想，这个企业它是在赚生意的钱。还是他造就了他是在赚这个环境的钱，还是他造就了一个生态环境？那相信100%的这个朋友呢，都会选择第一种。所以，当我们在投资的时候，我们需要找到什么？我们需要找到符合这个生态环境中的超级企业。
然后最后一个在聊组织，我们聊的是一个文化，如何把个人的力量转化成组织，这个团队的力量。那最明显的这个，相信大家都吃过，也就是海底捞。海底捞的服务啊，其实已经把当做一个产品，就拿来卖了。就是它的这个服务啊，而且是根据这个消费者来，就是为您定制的这样子。那接下来我们看到了它的背后，这个企业成功或者辉煌的背后因素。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该一点一点的往上走，来窥视这个未来。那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呢？长期并且时刻跟踪和观察背后因素的变化。那刚才我们聊到了这个背后因素，它是决定了什么？决定一个企业它的辉煌，它未来的一个辉煌，它是所有数据底下的一个因素。只有它发生变化了，数据才会发生变化。那这里大家可能注意到这个词，长期并且时刻跟踪。那刚才我们聊为什么要使用第一性原理思维，是为了帮大家节省时间嘛？那但是这里我又说，就是长期并且时刻跟踪，那岂不是有点冲突，对不对？那像这里想跟大家介绍另外一个这个巴菲特的棒球理论。巴菲特说，他就是跟他的学生说，他们毕业的时候，他给了他一个 STEM card，他说了就是买股票。我们其实只需要买到8到10个的这个优质股，不需要买多，而是买精。所以第一性原理思维呢，它的重点在哪里？它的重点在就是我们通过这个第一性原理思维啊，然后找到我们这个优质股票它的背后因素，然后我们长期并且时刻跟踪这只股票。当我们看到这个背后因素出现变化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办？我们就是做出我们投资决策的时候了。那这里大家想一想，第一性原理思维是否满足了理性加逻辑两大价值投资原则？这个问题我们先放在这里，我们接下来。就来真正的进入我们今天直播最重要的部分，如何使用实操第一性原理思维来分析港交所。那为什么挑选港交所这只股票？之后大家会发现港交所啊，它这只股票其实挺有意思的，而且也很多的值得分析。那照常的，我们如何分析港交所这只股票？那同样的也是先往下，之后再往上。那往下的话，我们先看它的商业模式，然后再看它的关键数据，再看它的数据的背后因素。之后呢，往上的话就是长期并且时刻跟踪和观察它的背后因素，把握关键时点和关键变化，做出理性投资决策。那首先，港交所的这个商业模式，那可能说到交易所，可能大家。就是可能都没有意识到，它其实是一家上市公司，它是一只股票，它是可以交易的。那跟这个澳洲的交易所也一样，但是港交所这只股票，它有它的独特之处，它跟其他的交易所是不一样的。那它的商业模式是什么呢？它是如何赚钱的呢？它的赚钱逻辑是什么？那这时候我们就要用一下这个港交所它的前 CEO 李小加先生他说的比喻。港交所是派对的筹办方，而中国内地与海外的投资者是派对的宾客。想筹资的公司将自己的产品摆在派对的展示台上。那这里我想跟大家做一个比喻，那如果今天我是办派对的，那我如何吸引更多人来参加我的派对？如果我的派对上有更多的食物，有更多好玩的，那是不是会吸引到更多人来参加我的派对？而如果今天明星来参加我的派对了，那是不是代表就是更多人会来参加我的派对？所以这里一个字概括，物以类聚，人以群分。那所以港交所它的吸引力取决于多样化的投资产品以及多元化的投资者。这里港交所比这个更有意思的是，
我们需要注意到这里存在一个良性的循环。这个良性的循环是什么？多样化的投资产品将会吸引多种类的投资者，而多种类的投资者呢，将会吸引更多的投资者。那大家想，投资者多了代表什么？交易量，就是这个市场会流动性更好，这个交易量大嘛。同样的，这个市场的金额是不是更多了？那如果今天我想要筹资的话，那我再看到底选择哪家交易所，我是不是会选择交易量大并且金额多的交易所？更多公司在这里把他们的股票放上去的话，代表我们会满足多样化的投资产品，所以这里形成了一个闭环，而且它是一个良性的循环。大家注意着，大家在心里先记住这个良性循环，因为一会儿我会准备一个问题，而这个问题呢是有联系到这个良性循环的。那了解了它的商业模式，我们这个时候可能就觉得，哎，港交所这只股票，它这个商业模式其实也挺好理解的。那这时候我们就来找它的关键数据是什么？港交所它到底赚的是什么钱呢？这里先跟大家说一个结论。港交所办的这个派对啊，我们这个派对是资本的派对，越成功，港交所的利润就越大。为什么？我们来看港交所赚的钱。那这里港交所75%赚的钱是什么？上市费、交易费，还有其他一些市场数据费、结算费。但是重点是什么？重点是不管是这个上市费，还是上市年费，还是交易费，还是系统使用费，还是各种费用，它背后的驱动只有两个，上市公司的数量、成交金额跟成交量。那回到刚才我们最初问的问题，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停在这里了？如果我今天要买港交所这只股票呢，是不是代表我只需要就是研究到这里了？我去看它的报表，我看它的报表啊，哎，它的这个上市公司的数量一直在增加，它的这个成交金额跟成交量一直在增加，那代表港交所是一只很好的股票。这里给大家想一想，那刚才记得我们说数据只跟着数据进行一个这个投资决策的一个风险，那下一个我将为这个下一页我将会为大家解答。但是这里想先给大家一个比较好玩的问题。如果明天苹果公司它宣布它来到港交所上市了，港交所这只股票它的估值是否只是一加一这么简单？这里给大家两个提示，注意看这个表格，还有就是联想到我刚才聊的良性循环。那如果今天苹果公司来到港交所上市了，首先苹果公司要付港交所什么费用呢？一个上市费。之后每一年苹果公司又要再付港交所上市年费。苹果公司是一家明星公司，相信这点大家都认同。所以明星公司出现在港股市场了，身为投资者我们该干嘛？该去买，对不对？因为它的吸引力大嘛。然后之后随之而来呢，交易量多了。所以每旦就是市场传出有这个明星公司啊，还是就是一堆明星公司，甚至是一堆公司去来到某个交易所上市的时候，你都会看到这个交易所的股价出现一些波动，一些暴动。它的背后原理就是这个。但是我们来聊刚才我问大家的另外一个问题。提防只看数据的分析。为什么我们需要提防只看数据的分析，我们也需要提防只看数据的分析师。为什么？因为不管是分析师还是我们身为投资者，我们都很容易陷入一个陷阱。我们喜欢依赖数据。为什么我们喜欢依赖数据？因为我们喜欢预设我们的观点。我们大家都不喜欢就是花很多时间去研究某个事情。所以当在我们的脑海里呢，我们都喜欢先预设一个观点，这观点很可能就是我们从旁边的朋友听来的，
当我们预设了观点之后呢，我们去数据里面干什么？我们去数据里面找东西来支持我们的观点。而要找到东西来支持我们的观点呢，其实特别简单，你只需要不停的找，或者就是换个方式找，你总能找到一些数据来就是支持你的观点。那第二个是什么？挡箭牌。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我就是只看数据分析之后，我发现这个股价好像跟我想的走势不太一样，然后这个时候呢，我就可以说，哎，这个数据它可能这家公司可能不太诚实啊，它这个数据可能有些问题，所以这个可以成为一个很好的一个挡箭牌。所以第一性原理思维它要传授的是什么呢？它要最重要的就是看到数据背后的因素。那我希望就是这节课之后呢，每当我们在分析一个股票的时候，或者一家公司的时候，我们不要止步于数据。数据它是也是有价值的，但是我们不能只看数据，我们不能只单单依赖数据。那重新给大家就说一下关键数据是什么，对于港交所这只股票，上市公司的数量以及交易量，而两者之间是有一个循环的，上市公司数量影响交易量，交易量影响上市公司数量，这个我就不再重新说了。那我们现在来说今天的重点，数据背后的因素才是关键。什么会导致上市公司的数量暴增或者暴跌？什么会导致交易量暴增或者暴跌？我刚才统称为四个东西啊，管理层、生态环境、生意本质、组织。为什么我选择港交所这只股票？也是因为可以给大家每个例子、每个管理层、生态环境、生意本质、组织，大家都可以看到。哎，对不起。那这时候我们要找了，这个数据背后的因素到底是什么？怎么找它的因素呢？那最简单的，我们就是看它什么时候辉煌。它辉煌底下的这个因素是什么？那我们就知道了，如果这个因素在出现的话，代表什么？代表港交所它未来是怎么样的？它未来还是可以创造辉煌的。那它第一次辉煌的时候是什么时候？1993年，它从一个区域性证券市场成长为国际金融中心。那当时候出现了什么状况？大家这时候可以就是静下心来听一下我说一下故事。当时呢，国内在进行一个经济转型，国内的企业呢，他们需要资金，但是当时呢，内地的资金比较短缺，所以只能怎么办？我们只能就是靠海外的资金。如果今天我想就是我是一家公司，如果今天就是我想凑这个资金的话，我需要一个平台。那这个平台呢，我们来看，当时内地的交易所还不够成熟。而港交所呢，它有一个优点，就是它快人一步。当时的港交所已经成为了一个国际，这个金融中心。然后呢，港交所的一国两制使它获得国内国外投资者的信任。为什么这个一国两制我需要加强？大家记住我说的这四个词“一国两制”，之后我们还会重新提到。那接下来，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生态环境出现了，刚才我们说的四个因素，对吧？生态环境、生意本质、管理者、组织。这里我们看到一个生态环境出现了。那做一个比喻啊，当一个生态环境出现了之后，难道这个企业它就肯定赚钱吗？它需要去拥抱这个生态环境，它需要做出一些改变，使它成为这个生态环境中最佳的企业。那港交所做了什么？当时的港交所联合国内一块儿创新了这个 H 股机制，成功的联通国企与海外资金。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背后因素。生态环境是由国家政策、内地资金短缺、内地交易所不成熟三个组成的。生意本质是一国两制，
联通中国与全世界。那最重要的是什么？管理者。当时的港交所的管理者，他懂得利用国家政策、内地资金短缺、内地交易所不成熟三个因素造成的一个生态环境呢？他懂得利，他，哦，对不起，我重新说过一遍。那当时的管理者，他懂得利用这个一国两制，来就是在这个国家政策、内地资金短缺、内地交易所不成熟这三个因素造成的这个生态环境中，联通中国与全世界。除了"一国两制"，我也希望就大家记，就是大家先记住这个“联通中国与全世界”。甚至就是当您就是点进这个港交所一直的从之前到现在的这个股评报告中啊，您都可以看到第一页写着一个词“联通中国与全世界”。所以这里先注意一下这个“一国两制”以及“联通中国与全世界”这两个词啊。但是呢，那是过去的辉煌，时代在变，生态环境也在改变。当时之前内地的资金不够，但是现在内地的资金已经充沛了。而内地的投资者呢，他们也不甘就只是在国内进行这个资产配置，他们想开始走向这个海外的资产配置。啊，之后我们知道这个新经济公司这个词，是这个新的词。科技公司、生物医药公司、消费公司已经成为了驱动世界经济发展的新浪潮。但是这些公司有什么特点呢？这些公司的特点是同股不同权，还有就是一些生物医药公司，他们刚开始是不盈利的。那当时的内地以及香港的上市规则都无法满足这些特殊的新经济公司，所以当时也导致了港交所错失了阿里巴巴在港上市。阿里巴巴就去到这个美国上市了，然后之后呢，还有最近闹得沸沸扬扬的这个中美金融战，然后这些的话，大家就给大家几秒钟看一下，因为就是这些都是新闻嘛，然后就是我也就是相信大家都一直有听到。简单来说，这整个新闻呢要表达的是什么？就是中美金融战。那这个环境在改变，那港交所的管理者是不是也需要做出一些变化？那最主要的两个变化，也就是什么？通过一个沪深港通来满足海外资产配置的这个需求。那简单来说就是，这个国内的这个投资者啊，可以通过港交所来投资港股。然后我们知道港股市场里面呢，其实是有很多这个。海外的公司的，所以就完成了一个国内投资者要去投资这个海外公司的一个需求。然后这里我们看一下图，蓝色的是南下资金，然后红色的是北上资金。那北上说的就是联通这个内地，然后南下的话就说是联通香港。那我们看到这里，两者之间都是有一个明显的这个上涨趋势，尤其是这个南向资金的话呢，在这个2019年到2020年的时候，它这个趋势很明显。但是港交所有一个好处是什么呢？不管你的资金是南向还是北上，港交所都可以收取这个交易费用。所以这里呢，我们不需要特别的去执着到底是北上还是南下多。那第二个是什么？当时我们还记得我们说，就是之前这个新经济公司它有个特殊性嘛，而当时的内地公司以及港交所，他们的上市规则是没有办法去满足这些公司的，也导致了港交所错失阿里巴巴。错失阿里巴巴之后，当时的港交所 CEO 李小加先生他就仔细的思考了。难道我们要错过一整个新时代吗？香港可以成为一个国际金融中心，是因为他们不断的改革，港交所同样如此。所以当时李小加先生他就修改了利于这个新经济公司的上市规则，也就是说同股不同权的公司可以上市了，
然后生物科技公司呢，就是刚开始无盈利的，也是可以上市了。所以我们一看，2019年，当时是2018年改的，2019年到2020年，这个 IPO 也就是上市公司的这个金额直接暴增。那这两个都是属于管理者这个基因，这个底层因素的。那这时候聊到这里，是时候去窥视未来了。我们已经聊了很多过去了。那我们看一下股价图，港交所的股价图。港交所的股价图在这个2020年，总共暴就是2020年一直到现在，总共暴涨了3次。第一次是25%，第二次是13%，第三次是5%，也就是最近这个上周五的一次。那我们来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中间发生了两个震荡阶段。那当时我写这个股评报告的时候是写在这个时候。那首先，2020年6月份的时候，十大科技巨头齐聚港股，那当时包括阿里巴巴、腾讯等等。那它背后的因素是什么？上市规则改革，而这个上市规则改革是发生在2018年的时候。别急，我们接下来看下去，大家就会发现有一个特点。那第二次暴涨的时候是什么时候？是在2021年，也就是今年第一季度这个报告出的时候，投资者就发现了这个上市费用以及成交量这个金额暴增呀。它背后的因素是什么？上市规则改革，新经济公司桥头堡。那新经济公司桥头堡，刚才我没有说，所以这里需要就是诉说一下。也就是说，这个港交所它，修改了这个上市规则之后啊，一直到这个2021年，这些新经济公司占港交所的它的这个，占这个港交所它的这个股价结构啊，其实已经占了60%，甚至比在 A 股市场还要高。所以，投资港股呢就成为这个投这个新经济公司这样子。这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两个词重叠了？上市规则改革，上市规则改革。那最后一次来聊，我们最近发生了5%。那这个5%发生什么事情了呢？中美数据抢夺战，我用一个字来概括。之后呢，当天为什么会涨5%？中美数据抢夺战埋下了一个伏笔。但是当天真正这个5%是因为这个国内考虑开启港交所，成为这个便利通道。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是超百万用户的这个公司的话，他们都需要就通过这个数据安全的这个申请才可以上市的。但是港交所呢，如果你选择在港交所上市，你是不需要的。所以港交所是不是成为了一个便利通道？但是重点是什么？这些都是它的背后因素。我们看到每个因素的变化带来的是连环性的一个效应。上市规则的这个改革发生在什么时候？它发生在2018年，但是当时港交所的这个股票，哎，这只股票，它暴涨了吗？它一直等到这个2020年这个6月份的时候，它才开始暴涨第一波。之后第二波其实也跟这个上市规则改革这个因素扯上关系。这代表什么？那我们投资者，我们投的是未来。所以这个，如果我们发现这个因素的时候呢，它其实是埋下了一个伏笔。它涨，可能只是时间问题。而且它涨了之后呢，还会有个连环性的一个效应。那我们来分析一下，就是这些因素之后还会造成什么情况呢？首先，第一个，上市规则的改革，
那我敢说，未来更多中资公司会在港交所上市。那根据最新的这个港交所它的这个上市规则的话，还满足它的是就是满足这个上市规则，在美国上市的这个中概股还有40家，就代表他们迟早会回来港交所上市。还有就是一些还没上市的公司呢，他们也会选择港交所上市。这个时候大家可能就会想问我为什么这么肯定？那这个为什么这么肯定呢？我们留到接下来就是第二章的这个页面我们才来说。但是这里大家就先听一听。那新经济公司的桥头堡，它代表的是什么？未来的交易量会暴增。那随着这个港股市场，它这个新经济公司的占比越来越大，我们知道新经济公司它的整个收益啊是跑赢这个老经济公司的，这代表它会吸引什么？它会吸引不管是内地的投资者还是国外的投资者，因为大家都想搭上这波船，所以代表的是什么？未来的交易量会暴增。那接下来呢？中美金融战，我们现在就是看到这个数据抢夺战，对不对？但是我在就是做这个分析的时候，我发现啊，有很多分析师都说这或许才是刚刚开始。然后市场上出现了两个观点，那是不是代表就是中美金融之后就脱钩了呢？这个脱钩它代表的是什么意思？也就是说，中国的公司你就在中国上市，而美国的公司你就在美国上市。那但是对于港交所来说，它代表什么？它代表未来会有更多的中资公司在港上市，或者是回港上市。那第二种观点，他们就说，哎，没关系，就脱钩了之后还会挂钩。为什么？他们就是为什么会出现这个观点呢？就是说，这个，虽然说美国啊，不管是美国还是中国，都现在看起来都是一个脱钩的一个趋势，但是其实中国的资本市场是在逐渐对外开放的。那它逐渐对外开放之后呢，那包括就是美国还是其他的国家的这个投资者，其实都会被吸引过来，就尤其是这个机构的话。所以这个代表什么？未来交易量暴增。所以不管未来是脱钩还是挂钩，这个中美金融脱钩还是挂钩都好，对港交所来说都是一件好事。那刚才我也答应大家，就是为什么说的这么肯定？那我们来看一下历史以及当下辉煌。对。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93年的港交所。93年的港交所当时只有就是为重点是为这个内地企业就是获得资金。然后当时93年的港交所，它多数的这个占比是什么？是老经纪公司。改变后的港交所呢是什么？它多了一条线，也就是现在满足内地投资者想要投资海外企业的这个需求。然后它里面的占比呢，反而是新经济公司更多了。那旁边就是刚才我聊过的这个生态环境、生意本质以及管理者啊，那这个时候我就不再就重复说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两次辉煌中哪个因素是不变的？我给大家画了三个格子，我们来对比，就是两次辉煌中哪个因素它是不变的？那相信大家也注意到了，生意本质以及管理者。所以港交所它这只股票的成败关键是什么？生意本质以及管理者是成败的关键。那在我们在思考港交所的未来机遇的时候，我们需要考虑什么？港交所一国两制，连通中国与全世界，投资新经济的桥头堡。以及管理者懂得圆融自洽，这四个因素到底能不能被完成？
那换个思维，什么时候我们该避免港交所了？逆向思维，考虑这个风险，就当这四个因素不被满足的时候。所以基本上呢，这个就是今天我想为大家分享的内容，也是就是当大家在分析其他股票的时候，当然就是就是港交所这只股票，它是比较特殊的，因为它的这个政策方面的话呢，是比较多的。但是想跟大家就是说一句，就是这个政策是一个风险，但是它又何尝不是一个机遇呢？好，那今天的这个内容呢，我想就是也差不多了。而相信就希望就大家今天就是听我说完之后呢，也不是说就是直接就跟大家说就是必须去买港交所这只股票还是什么，而是最重要的是第一性原理思维。那哪怕就是我们不去投资某个股票也好，可是我们当挖掘到这个最底层因素了之后呢，我们也知道就是什么时候是该离场了，什么时候是不再就是不去随波逐流，而是有自己的一个独立的一个思维。那最后来介绍一下我们 Go Markets 的中文特色服务。那就是希望大家首先希望大家就是享受今天的这个讲课。那中文特色服务的话，就是我们 Go Markets 每天早上就是有这个开盘的这个中文短信提示、中文短视频以及每日中文邮件。然后之后呢，还有就是如果您成为我们的客户啊，就是还有就是每个月给您准备的这个分析报告。那港交所的这个报告呢，大家如果想仔细看的话，也可以就是，跟您的客户经理还是就是小助手取得联系这样子。那还有就是我们的每周线上直播讲堂，那我们的这个线上直播啊，就是周二晚上，也就是今天您在收听的这个直播，还有就是这个周三晚上，也就是明天晚上，明天晚上的这个直播也是特别有趣，在聊这个腾讯、阿里巴巴这些公司啊，在未来下半年的趋势如何？而是由我们的这个两位很专业的分析师，也是我跟他们学习了很多东西的这个 Coco，还有就是 Rick，他们两位进行一场线上直播。那到时候这个直播的话会更有特色，因为大家可以就是面对面的看到他们，可以对。然后还有就是最重要的就是来我们 Go Markets 的话呢，是会为您安排一个专属的这个客户经理。那这个客户经理呢，我们这里的客户经理呢，都是会说中文的。而不管您是有一些这个技术指导啊，还是有一些这个想跟就是我们的客户经理做一个这个交流还是什么的话，那我们这里的这个中文服务啊，都可以满足您。所以同样的就是，如果大家就想跟我们取得联系啊，可以就是上官网就搜索我们的 Go Markets，然后拨打我们的这个中文服务电话，或者就是扫码就添加我们扫码这个屏幕右下方的这个二维码，那添加我们的这个小助手微信，然后给我们留言，然后说就是哎，我想就是来你们这里就是可能更加的了解你们，或者就来我们这里交易这样子，那我们都会就是尽快给您做一个回拨。那这些呢，就是我们的一些这个中文股评报告，我们谈论这个阿里巴巴，还有之前这个暴涨的悉尼机场。那如果您是我们的客户的话，那其实这个悉尼机场的话呢，我们悉尼机场暴涨，大家都相信都有听过嘛，对不对？那我们的客户呢，就是在5月份的时候呢，都有收到这个悉尼机场的这个股评报告，就是早上的这个中文短信都是有提到这个悉尼机场的。然后还有就是，如果对于一些比较这个投资外汇、喜欢投资外汇的朋友啊，那这个我们 Go Markets 的这个也是有我们的这个分析报告，也是有概括这个澳元以及这个热门货币的。那今天的这个课呢，就到这里。对，那我来看一下，就是大家有什么问题啊？我看一下。哦，
有一位朋友就特别有趣，他说就是我叫什么名字，就是刚才介绍到就是我是 Eric，那对。这个问题方面，我这个 Go to Webinar 是个平台，用的不是很熟悉，所以就是，是对对对，我们在新，我这里是这墨尔本。做这个直播的，我是墨尔本的 Eric，而我们悉尼呢也是有一个很威武然后聪明的这个 Eric，对。那我是 Eric 苏，他是 Eric 文，对。那我看我们今天的这个讲座就差不多到这里，那就是因为我对这里对这个 Go to Webinar 这个直播也不太熟悉啊，所以就是我看到就是很多问题被挡着，那就没有关系，就是我们明天都会与您做一个对接的，就是这个所有的这些问题啊，我相信都是有保持记录的。对对，那下回我会特别注意这点。对对对，那就是非常感谢大家就是今天来听这个直播，我也希望就是大家有学习到一些事情。而如果大家想就是与我们取得联系呢，那就是可以扫这个屏幕上面的二维码。那今天最重要的，希望大家回去的时候可以就是。还是记住了，就是当我们在分析股票的时候，我们不要到数据就结束了，而是要继续往下看到数据背后因素。然后我也很希望，就是未来我还有机会，就是可以与大家就是分析更多的一些理念，然后这些理念呢是可以实操在某只这个股票上面的，然后可以就是与大家更多的交流。那如果大家想与我取得联系，也是可以，就是拨打我们 Go Markets 的中文服务电话，然后也就墨尔本的话是0386580602，悉尼的话是0291880418，那在屏幕的这个下方都可以看到。那大家打过来这个墨尔本的时候，可以就是说，哎，我想找一下 Eric 聊一聊啊，这样子啊，但是就是我们这里其他的这个也是有其他的很多这个专业的这个。客户经理，那大家也是可以，就是与他们多多沟通的。那今天的直播呢，就到这里。那我们下期节，明天，对，那明天的这个直播，大家也千万别忘记，就是来参加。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那谢谢大家。